Tell me a joke 的时候，你知道哪一个西洋古人他的手不是粗壮的吗？拿破仑，因为拿手好戏。你知道蜜蜂是信什么宗教的吗？基督教，因为蜂窝信主之言。亲爱的主耶稣，求你让我们今天的蜂蜜很多。让我们今天有满满的蜂蜜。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们。如果你一直不停的打嗝，你要怎么办？要穿格子裤。哇！巧克力身上哪个器官没有作用？肾。巧克力肾带。一群螃蟹打架，我们可以说是什么？械斗。坑。你知道你要的东西被什么拿走吗？火车。你要的全拿走，把回忆化成空。蔡依林1000年之前是什么？吉他。欢迎光临我的独占鲜花，1000年之前我是那个他。有一天，周董跑去海边玩。他就看到有这个很多的摊贩，有一个烤鱿鱼的摊贩见到周董就特别开心啊，就一直跟他说：“周董，我这边有很多鱿鱼，好吃啊，好吃啊，好吃啊，你来吃，拜托嘛，赏脸一下嘛，好吃嘛。”周董就对他说：“为什么这样子